大家好，我是老王。今天我们继续给大家带来奥特曼格斗进化。今天咱们讲的这个是罗布奥特曼对战这个外星甲壳虫。看看咱们罗布奥特曼的出场方式是不是超级的炫酷？好，首先咱们让你尝尝咱们的佛山无影脚的厉害。哎呀，这家伙反应速度蛮快的，是吧？一个闪现，然后用他的小胳膊直接把我们打趴了。想让你打我，你要付出代价的，知道不？看咱们这个必杀技像不像太极？哇，你这家伙也太不经打了！这咱们一个大必杀技就把你给打没了，是吧？灰飞烟灭。咱们这个必杀技有点太暴力了。好，咱们再对战这个雷德王，看这个家伙的战斗力如何。看起来这一个家伙是蛮凶残的，是吧？哇，出场方式也相当的霸气。不要让咱们直接秒杀掉，你得坚持时间长一点。看看他的大尾巴，哇，上面都有倒刺的，后背上也有倒刺，手里还拿一个跟铜铃一样的东西。好，咱们再准备必杀技，看能不能把它给 KO 掉。你的皮这么厚，也是一招解决问题。而你这家伙，跟你的这个长相不培养你的战斗力。这一个是大龙虾，哎呀我去，这个大龙虾变成怪兽，原来也这么的恐怖，是吧？他的打钳子还一大一小，怎么长得也像恐龙一样？看看他的大尾巴啊，还是跟龙虾差不多的，是吧？它的肉都长在这个大尾巴上了。哎呀，我去，这样又解决问题了。能不能来一个厉害一点的，是吧？好了，小伙伴们，咱们这一期视频就给大家。